妈，今天呀是我爸的生日，我让大宝陪我回去一趟。好，去吧去吧，路上慢点啊。哎，好嘞。等一下，小子，给我看一看你这手里拿的是什么呀？小凡啊，我就拿了点牛奶和你哥朋友送的礼品。嘿，这可是我哥朋友送的，你说都不说，你就往娘家拿。小妹，家里这么多东西，拿一点怎么了？就你事儿多。行了行了，都少说两句吧。哎呀妈，你不能总这样惯着我嫂子呀，我哥他挣点钱多不容易呀。再说了，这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。嗯，说的对。我呀得看看我这好儿媳妇回娘家给她爸带点什么好礼物。妈，我真的没拿什么。不行，这不能拿给你父母。哎妈，儿媳妇啊，亲家光过生日，你怎么随随便便拿点东西就可以呢？来，这是妈提前特意准备好的，给。还有啊，妈这里有点钱，你也带回去，给你爸妈再买点吃的喝的，祝你爸生日快乐。妈，我可是你亲闺女，这钱要给，要是给我，为什么给他呀？拿过来吧你。你刚才不是已经说了，嫁出去的姑娘泼出去的水，以后没事啊少往你哥家里边跑，这里不欢迎你，你给我出去。哎呀妈，哎呀，哎呀妈，哎呀。儿媳妇啊，这钱呀、你拿着，你记住你才是这个家的女主人。给。谢谢妈。晚灯影花渐开，如影照上我身，痴情难自救，而换银歌叹息我孤身。姐，你们等一下。姐，这是我自己家养的鸡下的蛋，还有这些菜也都是我自己种的，你跟我姐夫拿回去吃吧。我拿你这些干什么？你看看你把家过得多么的糟糕。姐，我在这儿过得挺好的，等过些年我孩子长大了，我就去城里打工，到时候我挣了钱，我就回来建一个大平房。我让你跟我去城里发展，你非要守着这个家，你婆婆她又对你不好，你这样值得吗？姐，这谁不想去城里发展呀，这小高跟大衣穿着，可是我的孩子他还小呀，等过些年我孩子长大了，我就去城里找你。我跟你说什么你都不听，可是你再过几年就老了。姐，这道理我都懂，可是我没办法呀。姐只是不想让你吃苦呀。这些钱你都拿着。姐，这个钱我不能拿，你快拿回去。你拿着。小妹，这些钱你就拿着吧，这些年你们过得也不容易，你好好过日子，我们就先走了。等你孩子长大了，姐就回来接你。姐，你晚两天再走。乖，别哭了，姐一定会回来接你的，你要照顾好自己。姐，等我孩子长大了，我就去城里找你。好，我等你。姐，我会想你的。
姐夫。哎，小妹，你怎么来了？哦，姐夫，你跟我姐不是爱吃土鸡蛋吗？这不，我今天又特意给你带了点。行，小妹，别仗着了，快进屋。啊，姐夫，我就不进去了。我这次来主要是想问你们借点钱。姐夫，我这次也是实在没有办法了，我家孩子生病了，可是家里不给我钱，所以我就只能来找你们了。什么？生病了？那你怎么不早点跟我们说呢？哎，你姐她都生气了，这一年来你姐都特别挂念你，经常提起你，可是你这一来就张嘴就要借钱。小畅是你的姐姐，可她不是你的提款机呀，你们再好的感情提到钱不就变味了吗？这样吧，这是我的零花钱，你拿着，不够了我再想办法。知道了，姐夫，那我就先走了。你给我站住，跟我进来。姐，我还是不是你姐了？出了这么大的事儿，你为什么不跟我说？一家人不说两家话。姐这里有些钱，你先拿着，家里就剩这么多了，不够的话姐再给你取。姐，我用不了这么多。你就拿着。谢谢姐。半生父母恩，一世姐妹情，无论到什么时候你都要记着姐在呢。姐，哎妈，你怎么来了？舒畅，妈。妈，你怎么了？来，等一下，我鞋挂了。妈，没事儿，我们走。妈，您先坐，您还没吃饭吧？啊，没。都这个点了，肯定吃过了。谁这个点没吃饭呀？姑娘，妈吃过了。妈，您都很久没吃过闺女做的手擀面了吧？厨房还有，我去给你盛。这么长时间不来，这次来又跟你闺女要钱了吧？妈，您需要多少钱跟我说，我去给你拿。你挺有本事呀，员工工资发了吗？贷款还了吗？女婿，还有你，一天到晚就知道跟你闺女要钱，她背着我给你十来万，你以为我不知道吗？我说你能不能别祸害我们家了，你姑娘现在欠了一屁股外债，车都抵押了，就差抵押房了。行了，你少说了两句吧。你吼什么吼，你有钱吗？你装什么大尾巴狼呀？你给我过来。你给我放开。你什么意思呀？我妈大老远过来肯定是遇到困难了。你看看你一天鼻子不是鼻子脸不是脸，你在这儿嚷嚷什么呢？我让她来的呀，看不惯别来。那可是我亲妈呀，她遇到困难我能不帮吗？她每次都说得好听，都说借，她还过吗？那你弟弟呢？他每次过来不都是过来借钱吗？他有还过没？好啊，你原来在这儿等我呢。行，你管，你今天要是敢管他们就离婚。真是不可理喻。闺女，妈对不起你，是妈拖累了你。你给妈的钱妈没乱花，妈是生病了怕你担心，一直没敢告诉你。不过现在妈不怕了，医生说没有多长时间了，所以我也就放弃了。卡里是剩下的钱还给你，剩下的妈下辈子再还你，如果你还愿意当我闺女的话。
妈，对不起，是女儿不孝，您都生病了，女儿都不知道。妈，孩子，快起来，妈不怪你，妈知道你工作忙，妈怕拖累你，一直没敢跟你说。闺女，妈欠你的情，这辈子她还不了你了。妈，您说什么傻话呢？我可是您的亲女儿呀，您不能放弃治疗。妈，我就算卖车、卖房、砸锅卖铁，我也要把你的病治好。妈，明天我就带您去医院看病。妈，您在家就在，您要是不在了，家就没了。妈，是不是我们都不长大，你们就不会变老？是不是我们在撒撒娇，你们还能把我举高高？